器械卧推是练胸必练的动作，为什么你做收益不大？这3个细节你肯定没有注意。第一点，最主要的就是肘弯的角度，很多人常犯的错误就是开肘这么做，导致你的肩关节压力过大。我们应该肘关节微微内收，肘需要低于肩。第二点就是动作幅度，很多人回落太深了，或者发力的时候把手臂打直，都会影响你的训练效果。正确的动作幅度就是回落到肘关节90度，然后发力到最高点时，肘关节需要保持微曲。最后一点，大家最容易忽略的就是座椅高度，应该调至把手在上胸的高度，才会让胸肌发力达到最大化。机械卧推你会上非常大的重量，而且非常安全，必须给掌握的。